大家好，欢迎来到2010年上海世博会。您现在看到的是基于新加坡国立大学开发的世界专利技术打造的混合现实互动产品——梦想人魔幻卡。本产品设计的目的是为了促进孩子们的眼手协调能力，激发三维想象力，从而促进大脑的全面平衡发育。快来体验超酷的混合现实技术吧！梦想人魔幻卡可以带您进入神奇的混合现实世界。您知道吗？混合现实技术是当今世上十大最具有发展潜力的技术之一。混合现实就是把虚拟世界与现实世界混合在了一起。比如说，童话故事里的虚拟人物和您的卡片混合在了一起，就出现在了您的手掌上。不可思议吧？其实玩起来很容易。首先，拿到一套梦想人魔幻卡，然后按照说明卡上的提示下载游戏软件。接下来安装完游戏后，按照向导进行一些简单设置，然后准备好卡片就可以开始玩了。像这样拿起一张魔幻卡放在摄像头前，看到了吗？虚拟的童话人物居然出现在您的掌心上了。用手指轻触卡片，听听他们会跟您说些什么吧。他们可会说不同的语言哦。嫁给我吧，请允许我给你幸福。If I can grant you happiness, would you marry me? 怎么样，容易吧？你还可以让卡通人物们在桌面上相遇。小红帽小心，大灰狼从后面过来了。奶奶生病了，要吃些好东西才能恢复。可以一口把你吃掉啊！梦想人魔幻卡还设计了很多关卡，您可以体验到更多的乐趣。看，来自邪恶世界的火石发动了攻击。快点移动卡片，让卡通朋友们躲开滚烫的火石吧。可以一口把你吃掉啊！还有很多更难的挑战等着您呢。您瞧，我们可爱的丑小鸭就要出生了，可是邪恶的火石却不断的来搞破坏。快把我们所有的勇士都召集起来吧。真是太棒了，可爱的丑小鸭终于诞生了，大家伙一起击败了邪恶的火石。您知道吗？梦想人魔幻卡包装盒里面还有一张神秘的钥匙卡。对，就是它。有了它，你还可以下载好多其他好玩的免费游戏，并且可以获得各种有趣的知识。您瞧，这张钥匙卡上面还可以有汽车、飞机和 Kitty 猫呢，都是免费的呀。今天就带我回家吧，记住哦，我的名字叫梦想人魔幻卡，让我帮您梦想成真吧。